你想啊，双龙的线索不就卡在这儿了吗？哎，你把这陨石弄过来，这线索一解开，那双龙不就找着了吗？对呀、啊，我怎么没想到？胖子，谢谢你啊，我找文远去。干嘛呀？这是我跟红叔的事儿，我们都商量好了。再说了，就文远那小子现在那脑子，你要是让他知道了，那肯定跟着我们去。他要是跟着我们去，弄出点动静，再弄死几个日本人，那这事就完了。这倒是，可是就你们两个人，行吗？哎呀，你信不过红叔，还信不过我呀？这就更不妥当了。什么叫更不妥当啊？哎，我这，反正这事儿就这么定了。你早点告诉我。文远，你怎么了？啊，没什么，就是觉得有点闷，头疼。哎，没事儿，没事儿。你还在想灭案的事呢？嗯。你刚才说还远远的没有结束，是什么意思啊？也没什么意思。哎，我也就是随便说说，其实我自己心里也没什么想法。又能干什么呢？我不要你做任何事情，只要你留在我身边，我心里就踏实。等双龙的事情结束了，我们俩一起走，好吗？你别推呀、啊！你这啊，洪团长，这小子说有事儿找您。哟，武胖子，洪叔，哎，行，我们有点公事，你下去吧。是啊，这小子他狗眼看人低，他拿枪托子捅我腰眼儿。哎，别跟他一般见识，来，坐，走。哎呦，洪叔，我不抽烟，我得练闭气，我不能抽。怎么样，事情有进展？当然了，密道弄成了。王小姐这么快就把密道告诉你了？哎，他是咱自己人，再说了，这为了大家伙的事儿，他没话说。这张图
我一说，就给咱们了，仗义。那是，那是。洪叔，嗯，咱们什么时候行动啊？咱们分头准备一下。啊，今天晚上就行动。行。啊？嗯，就是晚上就行动。事不宜迟。哎哎，去吧。哦。不行了，闭嘴！吴胖子，应该就是事儿了。我听您的。慢点，慢点，这，哎呦！我明白了，这小子
是想等日本人把双子偷回来，他再从日本人那儿装再偷走，真够贪的。少说点废话了啊！哎，我说红叔，这什么时候是个头啊？多废话，往前吧。哎呀，累死我了。宪兵换岗的情况摸得是一清二楚啊！他们是四小时换一次班啊，十二点以后是六小时换一次啊。六，他们换岗的时候是警惕性最放松的时候。哎哎哎！我说等我们出了这个门，就直接奔岗亭边上，那地方最隐蔽，离前厅的办公室也最近，听见没有？听见了，我跟着您屁股后头就行了。走，哎哎，现在就走啊！哎呀，快点！哎。咱们换上这衣服行吗？你干这偷鸡摸狗的事儿还真有一套。你去。换了这件，叔，走，你们的站住，快过来把房间打扫一下。
这日本字儿我也不认识啊，看着像个大官的。什么人这么大胆子？听说好像是去偷东西的。偷东西？吓死我了！我差点回不来呀、啊，小姐。
快快快，使劲儿！哎呀，哎，累死我了！哎，喝口水喝！哎呀，哎呀，哎，去去去去去！哎呦，啊，哎，水来了。就是。哎呀。怎么了？这是发生什么事了？乙肝呀，乙肝呀！乙肝？什么乙肝啊？乙肝是谁？你们这不办什么事儿没办成，不就说乙肝吗？那叫遗憾。哦，遗憾呀，遗憾呀！什么事儿啊？遗憾遗憾的。我今天不是带着红书，夜闯宪兵司令部。你们夜闯宪兵司令部，那红书呢？小日本太多了，把我发现了，我就跑出来了。你顺势跑了，红书呢？红书，还在里面呢。武胖子。你又把红薯给害了，你这是怎么回事啊？怎么说你好啊，武胖子？哎，神婆，怎么就你一个人回来了？红薯呢？月书姐，你自己跟他说吧。红薯呢？红薯，我们俩装成日本人那个打扫卫生的，穿上以后，他被一个日本军官叫进去扫地去了。我继续扫啊，我找东西，然后被日本人发现了，我就出来了。然后红叔还在给日本人打扫扫地呢。那个黑衣人到底是谁呢？谁？我听你们这儿这么热闹，说什么呢？啊？没事，我回房间了。你别乱扔，这还能吃呢，你看这浪费了你。哟，徐老板。哟，洪探长，您这是……哎，别提了。哎，走。胡闹，简直是胡闹！吴胖子也就算了。洪探长，怎么你也不知轻重呢？在这紧要关头生出这么多的知己，万一出事怎么办呢？这，哎呀，这，哎呀，消消气儿，消消气儿啊！诸位，大家都消消气儿啊！我也不希望被发现呢。我听着枪响之后，我说坏了。觉着胖子这是暴露了，然后从窗户里一看，他正往那特种仓库跑呢，我这就放心了。我就趁着乱，从宪兵司令部跑出来了。我跟胖子，我们俩算是有惊无险。就是。月书姐，你怎么也不跟我说呢？你明明知道情况，一个个平时都是明白人，除了胖子。这会儿怎么就抱着团发昏呢？那我也是明白人啊。哎，不管怎么说，这反正没出什么大事就行。咱不提了，不提了。哎，对对对，不提了。哎，胖子，
你那儿有什么收获没有？本来到手了，前井那畜生回来了，这不问青红皂白，砰砰就是两枪。我幸亏我顺着窗户就跑出去了，要不然我命都没了。那你有没有看清楚那石头长什么样子了吗？我这么大俩眼睛，我能看不见吗？你看着你说。哼，你训完我了，你让我说啊？你说不说？那玩意儿跟那个那拌成发面饼似的，这么厚，黑不溜秋的拌成发面饼，正反面都有红色的字。红字？你说什么？那上面都写什么？你看清了吗？正反都有一个五字。五？五五？哎，五五。你们家有放大镜吗？李总，拿放大镜来。文远，你知道什么意思吗？哎，放大镜来了。哦。你们自己看。五五。奇怪了，黑衣人为什么要偷这本书呢？没想到这本书上写了这么多事情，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这所发生的一切陨石。这件事只是个幌子，文远，文远，
文远。啊。你跟我来一下，我有事跟你说。文远，你看看这个。工部督造大事记。嗯，当时红叔和五胖子潜入宪兵司令部偷陨石的时候，有一个黑衣人也进入宪兵司令部盗取这本书，在逃跑的时候不慎掉在半路，被我发现了。你看看这部分是不是有点眼熟？这不是说的制造双龙的事情吗？嗯，对。据资料记载，双龙是由邢家祖先邢太人和公家祖先公德清共同铸造的，但是流放后世的铸造者就只有邢家了。据书上记载，当时有日本人收买了公德清，而他们企图谋夺宝物，触怒了皇上，皇上抄斩了公家满门，而这一切是由邢太人举报引起的。这怎么可能呢？邢太人怕双龙流失，所以毅然禀报了皇上。书中真实地记录了当时的经过。我想是执笔者想要留下公家灭门的真相，并且他还在字里行间中暗示了很多东西。比如说，公姓被那个日本人冒用了并编造故事，让后人相信双龙是属于他们但被邢家占有，结果种下了这么深的仇恨。所以从邢家第六代人开始，每一代的当家人都遭遇到莫名其妙的事情。对，这一切都是日本人造成的，他的后人将仇恨一代一代地传下来，他们希望邢家没落而出让双龙。可是没想到的是，邢家却一直兴旺发达，所以双龙一直也没被他们弄到手。而邢家以宽厚仁爱为宗旨，他们甚至天真的以为只要自己善待公姓后人，必定能熄灭他们的仇恨。所以太人先祖才立下了邢家每一个人都要善待公姓人的家训。是啊，不过这仇恨埋得太深了，蒙蔽了他们的双眼。邢家人所做的一切，在公姓的后人看来，更是一种无言的侮辱。所以他们才会一错再错，直到最后失去他们的生命。太可怕了！这些日本人，简直就是生活在仇恨之中。周而复始，永不停歇。而现在，我觉得这个人就在我们的身边。什么？那天黑衣人逃出来的时候，被日本人追击，击中了他的手臂。而在我们这些人当中，有人的手臂也是受伤的。这本书上只能证明我们邢家和公家两家人之间的矛盾根源，可它并不能证明这个公姓遗孤就是洪子恒啊。那他手臂的伤怎么解释呢？可能是他跟五胖子夜闯日军宪兵司令部的时候被日本人发现了，在逃出来的过程中受的伤。你不觉得黑衣人出现的时间和他出现的时间也太接近了吗？他们两个人潜入宪兵司令部失散之后，黑衣人马上就出现了。或许他和五胖子两个人一起进去偷陨石只是个幌子，其真正的目的就是要偷这本书，而叫上五胖子，他是要分散日本人的注意力，
帮助他更好的偷书。这我真的无法相信，他要是想害我的话，他早就可以对我下手，可是他一直在帮我，这是为什么？还有我们都知道小妹死的时候是在一个完全密闭的房间里，当时我一直和她在一起，她怎么可能分身杀人呢？对，如果是她，那她是怎么实施密室杀人的呢？不管怎么样，这件事我们先不要告诉大家，免得大家人心惶惶。洪探长那边，我明天再去暗中调查一下。我明白了。文远，月书姐，你来了，妹妹，你们在聊什么呢？没什么，就是说一说我们两家以前的那些事儿。啊，是。你有什么事儿吗？啊，没事儿。那你们聊，我先出去了。喂，是我。是。有什么指示？钱景军。钱景军在。好。恭候阁下光临。是。谁来的电话？大河七号。你是说在老照片和陨石上都发昨晚潜入司令部的人一定是邢文远那边的人，那么那个人也一定看见陨石上的数字了，然后由邢文远去破解五五的意思。那是当然了，这是毫无疑问的，但是这中间还存在着极大的变数。什么变数？
在我的资料中丢失了一本书。什么书？一本记载着双龙以及家族仇怨的书。难道会是我们推断的神秘人所为？